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梅兰竹，梅兰雏菊，哦，这样子的话，那就其实我们就很轻松一点，就也不用说真的要用全英文。所以您觉得还是戴着口罩？没有没有，我这边有一个口罩的这个收纳盒，我有戴，拿到的。如果您觉得要戴着，我就把口罩戴起来。没有关系，没有关系。我戴是保护你，你戴是保护我。好，那我还是对，但是我们要喝茶，不是吗？是是是，对对，我还是得把手起来。对，嗯，所以我们确定我们之间距离有1公尺就可以。哦，对对对对，这样就对，对，绝对有的，至少除非2公尺都有，所以应该还好。1公尺半，对，最好。谢谢。对，至少现在。没有，还没开，你只要开起来按就可以了。对，那你可以再调，看你要调怎么样。然后，所以其实今天我们就讲国语就可以了。对，没错，来。对。然后 ，OK， 然后那现在想要讲的东西，纯粹就是，那个放在机场的、啊、是。那时候我接触了一个做自然农法的大哥，然后等一下我还没好，不好意思啊，没关系的，好吗？好，谢谢常委员见我。对，那个自然农法的大哥，自然农法就是比有机更进一步，然后他研究了已经十几年，然后我觉得他已经做的差不多，就是他几乎已经完全可以商业化，就是。它的产量是惯性农法的1/3，那它的价钱是人家的4到5倍，那这样我们一算就知道，这个是合理的利润，所以做得下去，不会说曲高和寡，然后叫好不叫座，然后只是孤芳自赏。那我就觉得说，应该可以的话，帮他找更多的，他本来就有跟你人有。那个合作关系，对对，那我想说，再帮他找另外一个像是艺美，然后这样更多的人可以知道的话，而且人在机场放的话，应该就更有那种宣传的效果。所以想说，就也送委员一盒，谢谢。所以就是他的那个嘎巴，然后还有像糖一样的香味的那个乌龙茶，是对。然后另外一个那个呢，就是传统出名的那个东方美人茶，这个。这一个，这一个，对对。那东方美人茶的部分呢？我是想说，桃竹苗都有，但是桃园龙潭的喝的味道，等一下我们就跑来喝，它的味道跟竹苗的又不太一样。我觉得那也是另外一个特色可以去推。所以那时候我在规划的时候就想说，这一支也一定要找到，毕竟它是历史上有名的。好，非常感谢，感谢老师的介绍。然后呢，那上次您提议说可以来录影的，那我就想说，哎，唐伟，你的点子真的不错。然后刚好我也想到说，我是希望说让，因为您自称说不懂，那我当你真的不懂，我真的完全不懂，那就当做我们就是当做一个普通人，我们来喝，而不是当然今天因为为了拍照，所以还是要摆一下，没问题。不然的话，其实我们也可以很随意。所以刚刚才说，希望说很普通的杯子，你的马克杯也是设创的杯子，对对对对。所以呢，那刚刚这里的一个嘎巴，然后一个有香润气味的乌龙茶和东方美人茶，那您想要从哪一个先开始？对，我们刚才已经说这些全部加起来也才1000多块，没有超过3000块啊。所以正风出的朋友，如果在看这支影片的话，应该还在合理的范围里面。我想我们就是先从自然融合法来开始。好好好 ，OK。所以那就是这一个好。那顺便来介绍一下哈。这一个呢，再搭配杯子还有什么的，然后可以摆就是传统那种什么。茶艺茶文化会摆得很复杂的那种，那我们一般人其实就是头昏的。那我想说没关系，我们就先从那个开始。然后这个是后来有人研发出来简易的泡法。然后最后一泡呢，我就想说我有带那个
我有带茶，烘的茶包。哦，好。然后到时候就可以直接。那最简单的。对对对对。然后呢，我的重点就是说，不想要用这一些花俏的手法去衬托或渲染，说这个东西到底有多好。嗯哼。我只是想，我想要的就是说，我们任何一个人，不管他喝不喝茶，纯粹就是他觉得他喝到的这个东西是好喝还是不好喝，味道本身作为体验的主角了。是的，那我就来泡这个。那因为我们两个人喝，然后我们两个人喝又没有说要喝很多泡，大概一试一试倒一些就可以了。所以这梅兰竹菊里面的内容是不一样的。对。啊、哦。Okay、对，避免我搞不清楚。所以利用这个也是那个，就是有厂商他们去开发，就是该怎么说呢？早年都是很容量很大的，对啊，一大罐。可是因为那个市场一直在萎缩嘛，很正常的，因为比道中人都是有一定年纪的人。嗯嗯嗯，那就一直会越来越老。那后面的人没有办法像他们那样子，那么他们也只好就是说把那个罐子越做越小。了解了解。然后其实我刚才那个泡法也不是很标准，嗯，因为这一个大哥说他也是在追求说让任何人都可以，嗯。喝这个茶，所以他不用去数，不用刻意去算到几克，啊、然后要第一泡要几秒，第二泡又要几秒，用的时钟啊。对对对，好，那看第一泡我们就用这个，希望不要太淡，闻它的味道，都可以，正常。不会太淡，还是喝得出茶的味道。可以说是完全没有苦涩感，就是单纯的慢慢回甘。嗯。好奇问你一下，刚才这样子。很随性的这样子泡，啊、然后您喝了以后没有失望的感觉哈？不会不会，很开心。然后应该觉得说，哎，不会不麻烦嘛，对不对？一点都不麻烦啊！就刚刚从你拿出热水瓶开始，可能就是只过了三十秒左右。对。可以说完全没有麻烦的步骤。嗯，对，但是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哎。不过我想到了一个东西，顺便请教你一下哈，因为就会有相关。就是我记得我们很小的时候，那时候只有 DOS， 然后那都是要靠指令式的，是的，所以如果不是像您或者是。跟你一样爱好者，一般人可能根本搞不懂我到底该干嘛，对不对？因为他一开始是等于一片空白嘛，只有一个命令列嘛，C 冒号反斜线大于号。对对对。大部分人看到那个，他不知道有哪些词汇可以运用。对对对。然后后来不知道是，后来应该是微软就有图形化界面，也是后来十几年以后的事，1990年。对。然后那个就方便很多啊，然后更像后来的 Google 啊，我什么都不用，我不用懂指令，我只要把我想要找的东西输进去，按下搜寻，它就会帮我找到。以前是要输指令，说我要干嘛干嘛干嘛。即使你拼错字了 ，Google 也会帮你猜你的意思。对对对。所以，我昨天想到一个东西，就是说，感觉这个茶市场就还留在DOS年代，嗯，只有。
那一些人才知道该指令一个动作，指令错了还会被批评。对对对，所以我就在想说，我在找志同道合的人，那我也找，因为年轻人最近就又找到一些志同道合的人，所以我就想说，我们一定要把它变成类似电脑的那种图形化界面，让任何人他一看就懂知道要干，嗯，然后他才会对这个有兴趣。对。有道理，就是这个器具本身，它就告诉你说，其实下一步你怎么做都不算错，这样子的情况。对，甚至是待会儿最后一个，我们只要用我们常用的马克杯就行。对，对，我先把准备好，不然我忘了。没问题。对啊，然后而且像我这次武汉，我最近又去见到的人，有一个大哥，他就是。咖啡界的名人，然后他，可是他觉得说，既然我们是台湾人，我们最终还是应该要扶持自己的茶产业吧，而不是一直为西方人的咖啡产业做嫁妆。然后他就想，他就在讲说，你看哦，咖啡和葡萄酒，什么价位的都有。对。然后我们的茶很好玩，只有最低和最高，最低就是。那个便利商店的瓶装茶和珍珠奶茶，就手摇饮嘛。对，手摇饮，然后中间完全没有。那再来就是传统的那种一包几两，然后一两可能就要上千块。冠军茶。对对对，然后各种冠军茶，中间就完全没有。那这样子是不可能普及，也不可能真的成为一个稳定的产业。当原来的那一些人走了以后。剩下的是那一些对茶文化、茶艺有兴趣，可是人数太少，没有办法支持着既有的那一些茶农继续去耕作。对啊，所以他就在想说要效仿像星巴克那样，而且他已经开发出那个泡茶机，泡的还挺好喝的。他也是觉得说，我们不要去强调说。这个名字或这个产地的茶怎么样？怎么样？应该去回归说它的品种。嗯，是像东方美人茶是用一个叫青青大马的茶树去做出来的。嗯，那至于嘎巴和那个香润乌龙呢，就青青乌龙、四季春、翠玉都可以，金萱也都可以。金萱。对，就是取决于当下的那个，应该是说品种方面大概都是可以的，但是这一年这一个时段到底适不适合，就要看那一段采收期间的气候啦、温湿度啦，去决定说到底适不适合做成那样。了解，对啊，对啊，这样子。是啊，然后那泡茶机呢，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像泡咖啡一样子，就很方便的去饮用。然后呢，而且它也不强调说要揉捻什么，因为它就是很类似像咖啡是磨成粉嘛，那它就是把那个切碎，把茶叶切碎，所以它就说其实，机器采收也才应该是变成主流，而不是还靠人工。其实严格来说，现在的人工采收就是一种噱头。嗯，好，或者是说为了要将自己的高价合理化，就说我这是手采的，然后是一星二叶或一星三叶，或者是什么样冬天特别的时间冬片什么什么的去合理化它的价位。可是问题是，站在消费者立场，如果它不好喝，你做再多工都没有意义，因为我就不会买啊。这就是您刚刚说在十几块跟一千多块中间没有一个一百多块的选项。对对对，对。那像这一个就是那个香润物，它就是有机器去揉捻嘛。对，那刚刚喝的你看到吗？它就是只是稍微揉一下，就是叶子状。对啊，然后那看一下，因为已经过了一半的时间，那我们就再来泡刚刚的香润，就是这一个。好，这一次呢，就是
这个呢也越来越流行，应该越来越多的。我边讲话你边吃甜点，然后有问题。他这个呢，就是为了怕一般的人觉得太麻烦，我还要准备这么多个东西，还要杯子。他这好像是一个人的，当然我们两个人喝，所以、所以说我们还是应该这样子，对，不用喝太多。不是啊，对的，当然的。我想到的是说，我猜了，我也是跟你讲，我才想到。搞不好这个的设计是，如果说这是你一个人的，你这边泡这边倒出来，你就直接这样加了，就它容量稍微往一个人的方向设计。对，就是比较简易泡。那这个因为它球状嘛，我们就让它闷一下。当然，他加的茶叶，他很自信，所以搞不好不闷也没关系。所以这个的原理就是说，你不会觉得说杯子好像是一个比较麻烦的一个东西，因为它跟茶壶这个好像不是完全一一对应嘛。这个就是专门就是一个杯子一个茶壶这样。对啊，对啊。有颜色出来很厉害，就可以喝了。其实也不用这么麻烦，早知道我不用这样倒。我直接这样拿过来倒就行。是是是，不过这主要是让大家看这个杯子。是的，还是有表演的意味在。你看颜色好像很不错。有那味道的是吗？而且有没有闻到好像植物的味道？有，有哦。你是政委，我就直接跟你讲了这个。它其实是，甘蔗的香，这大哥也蛮妙的，就是如果直接讲有一些这个道上的人会就会有鄙视的眼光，为什么？因为它确实有一股甜香，甘蔗，他就觉得说你是不是夹进去，而且就是。甘蔗感觉就是很便宜的东西，拿去变成调味茶了。对对，就会被怀疑。可是他觉得说，本来就会就可以弄出这种味道，为什么要觉得这个味道不好，或者是比较低贱？这你没有本领，你还没有办法给它弄出来。就跟调酒一样，各种材料都会用的。对，所以他然后的确我也就是去搜寻。就直接打浙香乌龙，没有很多人敢做，所以它是少数几家有这样子的那个产品，这非常有意思啊。我想调酒师加甘蔗汁的话，也不会有人觉得它有什么问题的。对，就所以也其实也应该感激那个珍珠奶茶，因为那个然后让大家更能接受。就是茶里面加别的东西，就是开放式创新嘛，什么都可以加，珍珠黑的白的都无所谓。以前只是知道说哦，西洋茶他们一定是会加奶、加糖、加什么的。现在慢慢的，台湾的茶也越来越能接受。那当然有一些制茶师，他们当然还是要强调自己的功力，所以他就说我们可以不加任何东西，可是我们可以弄出那个味道。哇，那这个是很厉害。对啊。好，所以我们还有接下来哦，对啊，然后所以大概这个大哥他就是自然农法嘛，然后所以我也想说跟他一起合作，然后刚才讲到另外一个那个咖啡大哥他们就是想要把台湾的茶的市场变成像是咖啡和类似咖啡和葡萄酒那种经验里面。然后它是做出机器来嘛，那有机器的话，有个东西的话就更好去
推这个产业，然后所以他，然后我还去拜访了另外一个朋友，他们家是做那个制茶机器的，也就问他一些东西。那等到一去，他就说，去年他带他的茶去欧洲英国比赛的时候，然后就得知说，去年开始欧洲那边的做茶生意的已经开始移植台湾的茶树过去种，而且这非常创新啊，很有意思。对啊，大概他们觉得那个贸易划不来吧，所以他们想要自己搞。而且他们据那一个朋友说，他们都是之前就是做酒庄的人，嗯，所以他已经有一套架构，他直接把它套用到茶上面。所以我这个朋友说，在我们如果动作快一点，再过几年，我们也不用笑想欧洲市场，连卖都不用卖进去，自己就种得出来。对，对。对啊，然后，所以我还有另外接触一个，就是那个，因为父亲的关系的以前的同事，台大的同事，然后就去跟他们提说，有没有可能就说产学合作，而且是有希望他们教授们帮忙做论文研究的地方，比方说像泡茶机，我们自己土法炼钢做是做得出来，可是。那个理论依据就需要教授们帮忙去写，那个大概是这样讲，而且要量产的话也是要规格化，需要机械工程的专家他们去研究出来哦，然后而且要性能测试最佳化，然后才好量产，所以他也是觉得说很希望能够跟学校合作，真很有趣啊！我之前有看到研究说，光是那个炒饭啊，就是在空气中抛那个饭粒啊等等。也都有用机器手臂做出来的，这就是也是结合厨艺跟这个精密机械。哦，对啊，对，是。然后，还是劳驾你自己来、比较卫生。没问题，我给你了。对，你要想就拿一个就把那个干洗手给我。哦，好好，您先洗一下。对对对。那个是。对。注重良好的卫生习惯，对啊，这也是社创帮所有访客准备的哦，太好了，对对对，好，那就拿出那个，然后捧开，然后打开，然后您自己倒多少都可以，就是看您，好，大概这样子，开心差不多，好，然后要封口吗？反折一下，反折一下。当然，如果您不介意，您喝的时候有对哦，是刚才那个封口对不对？嗯，是我这边这个套子，对，这样折起来。哦，反过来折，这样了解了解了解。好的。然后折完之后就放下去，直接就放进去。对对对，哦，好，那我就帮您倒满一杯啦。那因为套子，所以就跟传统那种袋装茶差不多，你要一直放着呢，或者是过一会你要捞起来，就是看着拿自制茶包。对对对，那其实我的那些朋友他们都是说，你就直接把茶叶丢进去。那我是怕说你可能不常喝茶的人会觉得说。我喝的时候喝到东西会很奇怪，不也是可以吃的东西吗？是的，是的。OK， 好，所以我现在就是稍微等一下，让它泡开一下，还是其实有颜色就可以了。有颜色，您喝喝看，您觉得 OK？ 看您是要把它继续放着呢，还是要拿出来？哎，这样其实味道就已经很强了。对啊。所以你是说就把茶包取出来吗？请用。哎，这是筷子，筷子对 ，OK， 对，手上那个联系下去。哦，好好好，你先接着你的手。对对对，好，我好，没问题，问题都不用，不用擦一下。所以因为刚刚有一小角没有，哦，没事，那就好，它是干的，那就好。香气味道已经很浓了，是啊，
嗯，所以其实不用几秒钟。对，对，不错，好的，啊，谢谢。因为就是我也测试了很久，当然这个茶工他们也是那个茶工厂挂满那个冠军啊或什么的，第二名、第三名都有一点了，所以就算他这一批不是他为了比赛特别去做，嗯。我个人是觉得也没有说差到哪里，他师傅自己也讲，他觉得其实都差不多，所以他因为我们是算是亲朋好友，他就说他也不会要卖我那个比赛场，因为过意不去嘛，等于是故意要赚自己人钱嘛。他就说这个一般的你买来喝就好了，对，那种比赛场呢是卖给喜欢玩的人。因为他们把它当成是金融商品在转卖，理解理解，他的收藏嘛，所以理解就是这样听起来，就是从茶具到这样子茶包，到这整个流程等等，都有大家可以就是一起集思广益参与创新的地方嘛。因为刚才我们就已经试了很多种不同的状况，对对对，对啊，而且那时候我跟学校讲，就是我回想起。以前我在美国念书的那个学校，他们就是上次也提过嘛，跟 Mondavi Winery 合作，往 Mondavi Robert Mondavi 去找学校合作嘛，然后科学化的栽种制作方法，然后把美国的酒推到全世界。所以我想说，那台大一定也可以做类似的事情，把台湾的茶推到全世界，真正的推到全世界，然后而且也可以跟那个。美国加州大学去学术交流，去了解说当年他们是怎么样跟业界合作，然后怎么样的去互相的支援。对啊，对啊，就是从制程啊到现在使用的方式啊，泡茶的部分能自动化的自动化，对，但是自动化告诉大家说这个自动化的品质不差过你本来手动的部分，那这个真的很需要研究。对，那我们那个大哥他的机器就已经到。就说如果他不跟我讲说那是他的机器泡的，我喝不出来。盲测是测不出来。对，跟手冲的味道已经差不多了，在那个辨识范围之外了，无法辨识。对啊，就代表说他已经做得很不错，而且他拿给很多他的朋友测，他们都觉得说他的比市面上别的那种泡茶机泡的好喝很多。OK。对。好，那所以今天就差不多这样子。好啊，好啊，差不多是这样，不用说一定要到四十。对对对对，好，好，那就非常感谢，谢谢，然后各位朋友的收看。我们之前在这边大家有反映收音这个比较不好的问题啊，那我们今天在桌上特别有一个蓝牙收音，那如果今天的收音还是就是大家觉得差强人意的话，下一次再通知我们这个频道会不断的精进改善，也是每个礼拜都会最新出新。哦，好。然后差不多这样了，对 ，OK， 那这个其实也是要给您的，我们就分给社创的朋友。这一些是要给他们的，实在吃不到。对对对对对，这一袋是要给他们，就请您给他们。好，然后在结束之前呢，有没有什么要跟我们观众朋友们说的？哦，已经没有了，那个可以停了吗？好 ，OK。